很好奇，想去看个明白。出发那天，晴空万里，车子经过青青山边，弯弯小路。小玉看到绿油油的水田里，穿梭着黄澄澄的小鸭子，它们并不像是辛苦的农夫，倒像是顽皮的小孩。小玉一看到外公，迫不及待地拉着他的手说：外公，我们一起去看看你的鸭子农夫。外公牵着小玉来到田边，笑着说：我想种出鼎鼎有名的鸭尖稻，因此请了很多鸭子来帮忙稻子长大。小玉抓了抓头问：为什么鸭子农夫可以帮助稻子长大？这是先民在农耕生活中体会出来的智慧呀。外公说：因为鸭子不会吃稻苗，却能吃掉害虫，鸭粪掉在田里是天然肥料，它们来回走动，水面变浊，阳光晒不进去，杂草长不出来，稻子就能长得更好。小玉拍着手说：哇，他们真是外公的好帮手。不止如此，外公接着说：有了鸭子帮忙，可以不用农药和化学肥料，不但收成的稻米特别好吃，田里还能种出鸭蛋，这真是一举数得呢。晚饭时间，桌上摆满了美食，但是小玉觉得手中那碗香喷喷的白米饭最好吃。好 ，OK， 来，十四课，我们先拿十四课结构单。十四课的结构单，好来，那我们一样从一号哦，好来，我们一样分来，我们一样分三大部分，第一个是事情的缘起，介绍鸭子，然后还要怎么样，好来，所以一共有九段，好，那第一段事情的缘起，来一号来吧。外公养了鸭子农夫，所以我要妈妈小鱼很好奇。哦，那我要填什么？鸭子农夫。好，来，外公养了鸭子农夫，厉害哦，养了鸭子农夫来帮忙，小玉很好奇。来，二号继续哦。二号在吗？老师，二号在啊。那人呢？老师他在找。难怪我们这一节很多事要做哎，然后还要抄联络簿哎，那你们动作慢。又要拖到你们洗澡时间。在啊？什么？在路上。在哪里看到的鸭子？啊，在哪里？在路上。在路上。水中。在哪里？水中。水中。在哪儿？他有写吧？宣君，田里，在哪里？胡宁啊，田里，胡宁啊，当然要不。
见了。哎，李俊佑呢？李俊佑，李俊佑在吗？李俊佑，俊佑不在。哎，有左有人，水田，在水田里啊，路上嘞，水里啊，在水田看到。好，来，那继续哦。那个，所以是来，那个李弘毅继续哦。鸭见到。好，来，外公解说，他想种出鸭见到。好，来，继续。听不到。那个稻子。外公进步说明什么？外公进步说明鸭子是如何帮忙，然后稻子长大。换个词吧。稻子是已经、那个、稻子是已经有长出来了呢。老师回来了。所以他说他可以帮什么东西？刚插上去的那个叫啥？那什么？那个我们有教过的。对，我们有教过的。等一下，那个是什么？那个什么叫什么？嘿啦，秧苗啦，我们刚插上去的那个秧苗嘛，哦，好，继续哦。姑娘刚才说回来的话，你真好。所以这是第三个部分，特别的怎么样？这是一个他的怎么样的？他的感想，他的什么？他的什么？他特别美食？嗯，不是哎，不是美食。那是他的想法，所以那是他特别的什么？八号，八号，好，继续八号。感想，嘿，感想感受嘛，那是他的感受呗。他就觉得怎么样？好，来，所以那个五号继续哦。哇，什么怎么样？嘿，下面特别的感受，然后所以第九段下面是什么？最好吃的是白米饭，所以我要打什么？白米饭。哎，对。好，来，所以这是他特别的感受，因为他就是觉得晚餐吃那么多的美，就是桌上有这么多的美食，可是他觉得最好吃的就是那个白米饭了，就这样。OK， 大家十四课的结果单 ，OK， 李俊佑你回来了。对，还有上面两个。上面两个哪里？老师还有一个吗？特别的。上一个。啊。介绍。介绍什么？介绍什么？特别什么？那就是刚刚有人，二号就是你没有讲，不是吗？还是谁没有讲？不是第一个事情缘起完，那接着就是二号讲了吗？那介绍什么你不讲？那二号来介绍谁？鸭子。妹妹，啊你自己不讲啊？好 ，OK， 这是十四课的哦，好，我打个十四哈。老师还有一个，啊、还有一个，哎、啊，你们又不讲，到底是哪个？哪个啦？没有，没有了，你不要自己在那乱唱啊！没有啦，还有一个特别吗？哎，对呀、啊，还有一个特别的。哦，来，所以我在上课，我没有在听，所以我在上课。所以我在上课，你们都没有在听，那就是你的事情喽。刚刚有讲喽，哈，好来，那三课结构单，十三课。啊，换几号了？哎，那个李俊佑没有讲到。来，李俊佑。对。来，李俊佑来吧。李俊佑，李俊佑，干嘛？就你呀、啊，干嘛？干什么？哦，
李俊佑，李俊佑，请问什么事？哎，对，好，来，你可以回答了。有人送给曹操，专门他。所以我要打什么？专门曹操。啊，我要打曹操。然后是专门汉。啊，因为他是人名，所以我要打专门汉。好，来换谁？是换九号哈。来吧，有人送曹操怎么样？九号 ，Hello。一头大象。哦，然后呢？要写大象。好，送他一头大象。好的，好，来继续哦。嗯。到底有多重？严重？什么？大家讨论它到底有多重哦，所以我要严重重，好，来重是不是？好，好，所以啊，大象又高又大，大家讨论它到底有多重，他想要知道到底有多重呢？好，继续。卫星呢？卫星，卫星镜头，卫星镜头，卫星镜头。哎，好嘞，来吧。最好是又在用耳朵了，嘿 ，Hello， 好，十二号继续啊，来来来，快快快，动作快，我们还有很多事要做。十二号，有歌要唱的。微信好了吗？有人说要干嘛？哎呀，来十三号，有人说干嘛？大秤。啊，有人说要用大秤称，所以我是要打大秤，是不是？好来，然后不是打大，啊，打那个大而已，打大而已。有人说用大秤秤啊，不啊，好来，卫星，卫星，卫星来，赶快换你。有人说用大秤秤，然后呢？微信好了没？有人说用大秤秤，或是把大象宰了割成一块一块秤。啊，接着继续啊，继续，快快。我没看到。曹操先用。好，来，所以我要打什么？曹操。好，来，所以那有人有很聪明的曹操啊，就说，好，先用船称出大象在船上，来，说话继续。你看，老师一直说，一直说。十二号，十二号在吗？在。来，赶快！你们都写完了，告诉我答案就好啦。重量。在船上的，来，那个叫做吃水量。好，来，因为那个船下去是不是把那个船会陷到水里？那个叫吃水量，好吧？好，来，那十四号再称出和大象同等重量的。老师，下一个，我有下一个。石头，石头。刚才这个英语妈妈很早就变。所以来，原来还有那两有两条不会干嘛，因为那个比较慢洗。谁呀？大象。好来，所以啊，来，所以大象的重量就是。
16号在吗？好，来吧，大象的重量就是谁的重量？Hello， 啊，我已经称出同等重量的石头了，所以大象的重量就是对，就是石头的重量。好，来，那继续哦，继续来，17号来。17号啊啊，什么啦，就是到你们快点啦，你有没有在上课啦？哦，那个曹操叫人照曹冲的方法去做，果然称出大象的重量。嗯，然后呢？去打重量。好，重量。好，来，所以是34克的结构单。好，就这样。好的人可以先写14课的句型。好的人可以先写14课的句型，应该看得到吧？我还需要放大吗？这怎么不能放大哦？好，结构单还没好的，出个声音。老师，我还没好。哦，好。那好的人来，14课句型在上面可以先写。好，结构单还没好的说话。好，都好了。好，我们要尽快。来告诉我这一课文体是什么就好了。刚刚到谁？刚刚18。继续玩。哦，啊，换18号。哦，好。继续玩。来，这一课是继续玩。这一课是继续玩。好，然后下面还有两题嘛，好吧，来吧，看谁要拯救大家了。来，叠字形容词的什么？比如说黄澄澄的小鸭子。好，来，那个我来看谁最快举手啊、哦？于真，绿油油的大草原，可以，绿油油的大草原，好，很棒。来，李君佑，来，再来一个吧。
你觉得第一个啊？第一个还是第二个？第一个啦，第一个啦，照多一点啦，这个这么简单。那个我刚想啊，你刚才想什么？哇，是啊什么？蓝白白的天空，蓝白白没有蓝白白的天空，没有没有。李弘毅，李弘毅来。胖嘟嘟的小猪。胖嘟嘟的小猪 ，OK， 可以，好来。所以我们这个哈，比如说啊，黑漆漆的夜晚啊，有没有？刚才照的都可以哦，哈，这个最简单了。我把它改红字 ，OK。好，来，哎，赶快，谁要解救大家的？下面来，什么东西或什么地方，动词满了什么东西？比如说桌上摆满了美食，来，陈子权。哎，陈子权，啊，你不举手？哦，对呀、啊，你就举手啊。哦，那个。那个哎，尤子恩不是举手吗？就忘记了。哦，来碧华。停车场停满了大小小的车子。可以，很好，而且有加形容词，很棒。好，来，可以哦。来，那比如说，好，书包里好装，像是呢，你们那时候停课的时候，书包里装满了。啥？什么东西呢？课本。好。好，感谢这群同学解救了大家。好。老师，我好了。来，好的人就可以拿联络簿了。好玩哟，那我们等一下刷联络簿的哦。国语巨蜥灯还没好的，出个声音。我还没好。哦，好。Hello。好，赶快，赶快。哎，还没好的再出个声音，都好了，好，国语都好了哈，来再问最后一次，国语还没好的出个声音，好，都好了，那我要切联络簿了哈，把联络簿都拿好了哈。
好，哎，等一下哦，复制一下这里的东东。哎呀，你们那个欠一堆东西呢？今天是国习十二课，数习九八九九，社会的六之一复习单。啊，到底是谁麦克风没关？老师。联络簿还没擦完的，出个声音。Hello， 过来了。来，加油，只有三样而已。我好了。我说还没好的。好，来，所以还没联络簿三样还没擦完的，出个声音。还没，我还没。赶快，赶快哦！我要讲一下国习，要不然你们都不会写。好，还没抄完的出声。好，都抄完了，都不对。好，来，我现在跟你们讲一下国习哦，因为你们常常哦国习都不会写，我宁可不要再玩了。你以后就是把该欠我的东西好好的交好，然后每天准时上线，这样就很好了。好，来，这两页国语习作可以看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好，来，那再来哦。第二大题的语词变声，这里啊，就是上面会有一个不同的字词，会有不同的意思。好，来，比如说，什么？我把它放大好了。比如说什么加一个什么字就会变好意跟善意的意思，那就是美意嘛。好，来，那清凉的感觉是什么？可以加什么字？来，那个李俊佑，凉，嘿，凉意就是清凉的感觉嘛，对不对？好，哎，他怎么一次给？好，来，所以你就是自己加上去哈，应该没有问题哈。好，来，那这里也是哦，好像什么叫做神奇？神妙奇特不可思议，这个应该大家都会吧？来，胡尼尔讲一下。神奇。对，神奇嘛，对不对？哈，好，来，那你们就自己加上去哦，加字。好，来，那第三大题，用不同的方式来形容感觉。好，来，这个是我们十二课我们有问到的。好，比如说凉，我就造一个凉快。那我就举一个那个例子，比如说凉风在身边打转。舒服，对不对？很凉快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用一个对比的情形，很凉快，那就对比就是很热嘛，所以外头好热，进了门却很凉快。好，这样子 OK 吗？好，来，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个，好，比如说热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那热可以用哪两个字来形容？热可以用哪两个字来形容？哎，胡妞。闷热，闷热，还算可以。比如说炎热、酷热，可不可以？好，好，来，那我们举一个例子，加上感觉，你怎么样觉得会很热、很炎热？
李成佑，你怎么样？举一个例子，什么样你会觉得很热、很炎热、很酷热？啊，你不是举手，喂，在太阳底下跑。好，来，比如说我在中午时刻太阳底下跑步，这样会不会很热？有嘛？好，那个例子就举出来。好，那用另外一个对比的情况来形容。好，来哦，来吧来吧，还有没有？我就热跟冷要一起。那个嘉燕，嘉燕不是有举手？赶快拯救一下大家，快点哦！然后又不讲了，来胡宁儿，外面觉得很冷，外面很冷，觉得很冷，嗯，然后，来尤真，尤真。尤真，人呢？上体育课的时候，跑步就觉得嗯，然后呢？啊，我要用对比啊。嗯。来，朱亚瑟，朱亚瑟，来。晒伤觉得很热。好，然后呢？在家里却觉得很凉快。好，所以你一下子去了沙漠，一下子到了家里。好，来我讲一次哦，哈，来，比如说我热，我可以用很炎热、很酷热来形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要举一个例子，我有要感觉，我要举个例子，比如说阳光，中午的阳光晒在皮肤上，感觉好痛。或者是你们有在那个大太阳底下坐过机车吗？或坐到自己汽车里面去，会很热，对不对？所以机车在大太阳下曝晒了一个下午，然后呢，跨坐上去就好烫哦，或者是坐到汽车里面好烫哦，这是一个例子，这是一种感觉。好，来，然后再来啊，我要用一个对比的去形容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比如说，好，来，在电影院里。吹冷气，冷到发抖，可是一走到街上，晒了太阳，就又热得流汗，这样子叫做对比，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或者是你在家里吹冷气，好冷哦，但是一走到街上，晒了太阳就好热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我就担心你不会写哦，所以我有讲哦。那如果你又不认真听，然后你将来又给我写错，那我这十分钟在讲解在干嘛呢？所以我有讲哦，吼、哦，你要会写，吼、哦，好来，那就再来哦。好来，第四大题的阅读测验来，一样阅读测验最简单，就是你可以在里面都会找得到答案，哈、哦，好来，那 OK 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来，欠我东西的五号可以传给我了没？好，来六号传给我，其他人可以去吃饭了。老师拜拜。拜拜。要不要吃饭？老师拜拜。再见。下午有马上上课。啊，礼拜三下午有什么课？老师拜拜。你告诉我下午有什么课？啊，拜拜。拜拜。下午没有吃饭吗？拜拜，老师拜拜，拜拜。来，林巧萱不要灰，林巧萱人呢？林巧萱就欠我东西啊。老师拜拜，拜拜，再见，燕君妹妹拜拜，拜拜，再见哈。老师拜拜，拜拜。
胡妮儿，你就是剩那个社会复习单两张，赶快传给我哈，有没有问题？胡妮儿，你有听到吗？胡先生，有听到吗？有，老师，我现在要传了。好，你赶快传哈，然后就去吃饭了哈。好，赶快传给我两张哦，两张哦，哦，好 ，OK。